嗨，Hi, 大家好哈喽，<Hello. S 1> 呃，我们就是一直也有收到大家的私信，说想让我们做一期那个，嗯，调查问卷，<laughs> 调查问卷，<laughs> 让我们做一期那个，就是问一那个三十问，然后你们来问，我们来回答，所以 Q E R，然后呢，我们就这个相机它是怎么运作的呢？就是我那天上京东，因为我的充电器找不到了，所以我又重新买了一个充电器，<Okay. S 1> 然后我们就直接开始吧，看看。 第一个问题是，赫赫第一次在网络上联系你，你是什么感受？嗯，没什么感受。他给我发私信，然后我看到了以后，我还以为他揍我呢，因为你们，你们知道就是、对我也很纳闷。我说我怎么给这个人发短信，然后他给我回了一个这个，我说是不是有点什么毛病啊？没有，就是真的。他因为他的那个主页里面全是那种。 你知道肱二头肌贼大的那种，然后他本身也是健身的嘛，然后我以为我我又我又做错什么事情了，毕竟我以前那么怂的一个人，我是个怂包，我更害怕别人打我呵呵，然后我还以为他是要揍我，或者是找我办卡啊，然后没什么感受，然后就说交个朋友，那、哎、就交个朋友再见。然后第二个问题吧，怎样确认一段恋爱关系？就是处着，我觉得就是处着舒服的时候就可以确认关系了，差不多就是。 也了解的差不多了就可以了。那我们俩比较着急，嗯、<laughs> 就是认识了没有多久就在一起了。嗯嗯嗯。哎、嗯，以后的性取向会改变吗？不会改变，两个人都是双性，那<对>肯定是不会改变的。嗯、所以就是，反正只要是我们两个在一起一天，应该就对这个东西，对他就不会改变。嗯、因为大家真的就是很关心性取向这个问题，嗯、就是好像好像两个男孩子在一起就一定要就是要女的、嗯、对。<laughs> <laughs> 要听恋爱过程详细一点啊！这、就、个是被问到最多的一个。The <laughs> <对> <laughs> long story, yes,、yeah, the long story. So 我们就来讲一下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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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恋爱讲过程吧。<爱>当时就是我们两个第一次见面哈，第一次见面我开车去接他，他在拍摄。对我我当时是在拍摄，因为呃你们可能有的人有的人就不知道我以前是做模特的嘛。然后我当时在拍摄，我接了一个拍摄，然后我在棚里拍完了以后，然后当时我就给他，因为我拍摄那个地方就特别鸟不拉屎，很偏远，你们知道吧？ 太偏远的一个地方，然后就完全就是找不到。我本来说打个车，就是我拍完了以后打个车去找他，然后结果，但是我一想吧，第一次见面刚好提着行李，哎，机会来了，那就开着车去接他。<laughs> 对，然后就开着车来了，然后呃挺远的。然后我们第一次见面了以后，然后第一件事干的是啥来着？去吃饭。嗯、呃，先尬聊。对，先尬聊。我们就我上车了以后，就是刚好有一个话题，然后我们就聊到一块去了。对，然后就一直在聊，其实也不是很大的。 没没有很尬，其实，但是也是有一点紧张。对他很紧张，就是他他他这个人紧张的时候就会怎么着？他这个人紧张的时候就会结巴。然后他第一次见我的时候就是那种，就是、啊、那种，啊呃、嗯嗯嗯啊。你想吃点什么呀？<laughs> 嗯，就大致就是这样。然后呢，我们第一次见面了以后，其实还没有确定关系，因为我当时对怎么可能第一次见面就确定关系、嗯？因为我当时好像对他。 没有太大兴趣，对，嗯，不是特别，就是那种，是想，嗯，你们懂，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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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特别想要说，呃，要立刻在一起那种感觉，所以第一次见面的时候，说说句实话，我并没有对他产生多大的兴趣，但是真正的兴趣来自于第二次见面，第二次见面是什么时候呢？是我当时回来了，然后回来了以后，然后，嗯。 就就就他又是来接我，因为我从石家庄过来嘛，然后他又是来开车接我，然后接了我以后，然后我们当时就昨天我那年衣服蓝色什么蓝色，嗯，真的蓝色 T 恤和蓝色的鞋啊，然后当时就就就就就又接上了，又接上了以后呢，他他就又我们又去吃饭是吧？对，然后干什么？不干，吃的那个在哪儿吃的呢？哎，东干。 西单，西单，哦，对，在西单吃的饭，哦，对，吃的那吃的肉蟹煲，<laughs> 然后，然后，然后第二次见懂了，懂了，懂了吧？然后，然后第二次见面，就是啊，我觉得他其实感觉就是说回第一次的话，我我我还是挺喜欢的、啊，因为他当天穿了一身黑色的衣服，你们知道夏天又热，你知道吧？他穿一身黑色的衣服，然后他呢，就是个子又不是很高，然后。 他一下来，<laughs> 一下车就可可爱，然后，呃，我当时就就挺心动的，其实挺心动的。然后第二次，其实他是一个特别细节的人，一样 <Yeah. S 1>，对他很暖，他暖，暖的一点就是很细节，他会尽可能能照顾到你所有的小情绪，就是比如说我有我一个眼神，然后不开心了，<Yeah. S 1> 对我一个动作，他都会知道哦，接下来该干什么。所以他其实没有你们直播的时候看到那么直男。 就是其实他还挺细心的，然后在日常生活中的话呢，他也是，他他他其实是一个很温柔的人，你们别看他就是有的时候大大咧咧，其实他是一个很温温柔的人，然后挺会照顾人的。哦哦、啊，我好帅！然后啊，就这样。看看下一个问题，<laughs> 生活中遇到一些琐事而吵架，都是谁先哄谁？谁先哄谁吧？<laughs> 他先哄我。<laughs> <laughs> 没办法，刘德凯这个人就是你不哄他，他永远不会跟你说的。 嗯，因为是憋死他，他可能憋到第二天，可能最后给我来的一句就是，我想走了，我不想，我觉得我们，嗯，就这样。我觉得就是因为，因为我是一个什么样的性格，就是我比较不爱主动，就是我其实是一个很不很不主动的人。然后如果就是我们两个吵架的话，然后你不说话。 然后我就会觉得，哦，那你就是不想处理问题，你不想处理，你都不想处理问题，那我干嘛要去处理问题，对不对？那我就等着你啊，你什么时候跟我说话，我什么时候跟你说话。然后等到我自己，等我自己觉得，哦，那时间都过了，你还是不想跟我说话，那你就是，那你就是要放弃我，那就是不爱他，对，你就不爱我了呀。所以，我每次特别气的时候，我就跟自己说，不行不行，不能生气，不能生气，不能生气，哄他哄他哄他，然后我就走了。是什么让你有勇气闻他的英文名在身上？上上头。 刘德凯就是一个很上头，然后他就不计后果，反正先弄了，嗯，回头再说。嗯、我觉得这个这个我这个性格呢，确实需要改，但是我觉得还挺好的，因为我这个性格真的给我留下了许多美好回忆，嗯，真的比<如>、嗯。比如，嗯，比如我很多时候上头的时候就会干很多比如莫名其妙的事儿，莫名其妙的事儿。然后，但是呢，你基本能把我气个半死的那种，还好吧，还好。嗯，我我当时为什么要把它闻到我的身上呢？我给你看了 Alexander，因为我们当时在在哪儿来着？嗯 在杭州，然后他，因为他过来找我嘛，然后他就说，就是说，因为他一直想做一个花臂，然后就把胳膊就是纹嘛，然后我说那就纹呗，然后他就忍不住了，然后我们那天两，我们两个那天就在看 Instagram，然后就在刷那个纹身，就在刷那个 tattoo，然后他就说，他说我受不了，我要纹个身去，我说好啊，那我跟你一起去，然后呢，那个我我当时就先去纹了这个宇航员，嗯，先去纹了这个宇航员，然后我就。 嗯，纹了以后的第二天，他也是先纹了一个什么？纹了一个美杜莎吧。嗯，他先纹了一个美杜莎，然后后面第二天我们又想纹了，然后又又去了。去了以后我就说，那我就要把你的名文字纹在身上，文字名在身上，文字名在身上，<laughs> 名字纹在身上，<laughs> 名身上然后就纹了。但是,是，嗯，就就就就是因为上头。然后下一个问题，嗯，怎么称呼对方？凯，我叫凯凯宝宝老婆，我叫，<laughs> 我叫，迪迪，嗯。 宝宝，好吧宝贝，还有一个，怎么发现对方是 gay 或对方怎么发现你是俩男的找你聊的，这还是多明显、哦啊？两个男孩在一起聊天，<是>那还用想吗？是 gay 吗？一天几次？嗯、我们我们我们聊点禁忌话题。对<好>对对对，不要聊这种话。看我、呃、状态。<laughs> 两个人看评论说两个人都是双，所以之前有谈过女朋友吗？ 怎么决定在一起了？上头，他对他那次就是上头上头，但是也还好，就幸亏上头在一起了。对,对我们不然会后悔。嗯，啊，下一个问题，你最不能忍受对方哪一点？说吧，听听。最不能忍受我哪就是他有事不跟我讲，就是因为我这个人就特别敏感，但是我敏感归敏感，但是我能看出来，就像他刚刚说的所有的细节，就比如说他一个眼神，我就知道他不高兴了。但是我过去问他的时候，他跟我说，啊，我没事儿，没事儿，我没事儿，真没事儿。我那个火就上来了，因为他有事他不跟我讲，你说跟我讲了对吧？ 你不会那么累、嗯。我最不能忍受他哪一点？男生厕所不冲厕所。哈 <laughs>，凯凯哥哥对未来有什么规划吗？嗯、挣钱，生活，对，就是这样、个。我们我们最近我们两个一直在讨论的一个问题就是，呃，嗯、如何生存？对，如何生存？存？他昨天晚上跟我说了一个非常有哲理的话。<laughs> 他昨天晚上就是在我们两个不是睡不着嘛，然后就聊天儿，然后他就说，他就说。 凯凯，你知道人为什么生活在这个世界上吗？我说为什么？他说人来到这个世界上的意义就是生存下去，然后再想别的事情。对，他说他跟我说，你知道原始人，他每天什么都不想，他去找吃的、找喝的、找睡的地方，生活就行了。I be like，现在人就是要想什么东西，嗯、但主要就是为了生存。嗯嗯嗯，嗯嗯很有道理啊！啊你觉得自己很幽默吧？呀、啊 <laughs> <laughs>，欣赏喜欢对方的什么？嗯、我，我觉得刘德凯唱歌的时候可帅。 然后，嗯，他心其实也比较细，但是他属于那种，他做他不说那种。比如呢？比如，哎呦，这太多了，这我比如不出来。七八 personality，欣赏，欣赏，欣赏，嗯、欣赏做事情很认真，但是他容易他容易冲动，嗯，对，是这一点，就是他他决定要做的事儿，他肯定干，但是他干他会很认真的干，但是他如果中途突然不想干的话，他会立刻放手，嗯，这样，嗯，就是欣欣赏欣赏。 就是欣赏那个劲儿哦，就是欣赏他那个劲儿哦。那我说说我欣赏他什么了？我给你们举例子，了，开始开始列表。首先，我最欣赏赫赫的一点就是他不管做什么事情都是就是，比如说我他今天定了计划，他说哦我明天要去干什么，他明天哪怕山天塌了，他也要去把这件事情做了。然后他会他有一个特别好的品质，他身上有一个特别好的品质就是勤奋，他其实是一个特别勤奋的人。然后。 呃，再一个就是他特别能坚持，因为我不知道是不是你们健身的人都很能坚持哦。对，这个跟健身其实有点关系啊。他做事情特别能坚持，就是，比如说他定了我这一周就要减脂，我要减五斤啊，然后他真他这一周真的就会减五斤下去，他绝对不会说啊，就可能跟我恰恰相反，就是比如说我累了我就说啊我不做了，但是他不会，他就是啊我一定要减五斤，然后这一周下来他上称，不是五斤就是六斤，反正他就是肯定要减下来。然后再一个就是他。 我特别欣赏他的一点是他待人接物特别有耐心，真的，你知道你这一点吗？知道，特别有耐心。嗯，比如说我们出去啊什么的，然后他会出去吃饭，然后他跟服务员基本上都是那种就是很有耐心的。他其实是一个非常绅士的一个人，很绅士。然后他很暖，嗯，他说，反正我最欣赏他一点就是他说到做到。就是现在你其实很难找到一个人能说啊做事情就是说到做说到就做到，很难。所以他这个性格和品质就是很好。 你们第一次见面到对方是什么感觉？Oh my god！就是你们知道刘德海跟我说第一次跟我说问我多高，<laughs> 然后我说我多高多高，然后他跟我说他多高多高，我说好啊这么高啊，结果我一下车，<laughs> 就是他本人很白，然后就是你知道就是呃他肩又宽但是特别瘦，然后就是个比例虽然很好，就是他们但是那天穿的短裤，就是我感觉整个人像一个稻草人，啥意思？啊？ 就是很，就是就是就是特别可爱，就是怎么跟你说，就是你们能想象到，就是一个就是肩又宽，头又大，下面又细的一个人什么样？什么叫下面细吗？就是腿特别细，特别特别长，就是很可爱，就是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laughs> 你想象的是什么呀？我想象的就是他，嗯，肩没有那么宽。他刘德凯真的肩很宽，所以他能当模特。就是肩面低细的感觉就是比较心来跳了，所以紧张到不知道说什么，就是怎么看怎么舒服。真的。 他跟我说我的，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呃，就是我只有我只有两个字的情绪就是可爱，真的就是很可爱。我他就是那种我为了见他，我跟你讲我我我不是有痘印我不是有痘印痘坑什么的？我在化妆试了三个粉底，<laughs> <laughs> 我就为了遮住。结果那天阳光巨大，全打我脸上。<laughs> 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嗯，我的第一反应就是可爱。 然后，因为他就是那种，他因为他因为之前疫情嘛，然后他不能健身，他已经隔了很久没去健身了。然后他第一次见我的时候，是你最胖的时候吗？哇，他整个人就是很可爱，嗯，他见我最瘦最胖的人，他肥肥的，然后呃，我看到他的第一眼其实是侧脸，然后对，就是痘印儿多，但其实我没有嫌弃，因为我没有什么资格嫌弃他，就是我觉得。 他就是那种，嗯，我跟你说，我跟你们讲，我跟你们说，我跟你们讲，他就是那种，即便是他脸上有再多瑕疵，他也是，就是他的底子长得就很帅。你看，大眼睛、高鼻梁、小嘴唇，然后他就是他很可爱。我第一次，我第一眼就觉得很可爱。哦，觉得我长得像琴。嗯，然后手还，对他手还胖吗？我对他，我为什么会就是对他心动的一点，就是因为他的手。大家给他聚个焦吧。他的手真的可可爱了，你的手就是那种。 就是白白嫩嫩，然后又肥，就是，啊，就是。问贺、嗯，作为天才有候有啥感想？啊，不敢，不敢，不敢。别人天才，我真不是什么天才，真、就、的、是。嗯、说说吧，听听。就我是没，就是太多人说了，但是我也，嗯、真的没有感觉我好好到哪儿去，真的，真的。今天现在又有了喜欢的人，可不能当天才了？不然他没有什么一安全感。什么叫天才啊？才来，婢女入一下劲，入一下镜<来> <laughs> 天才。哈哈哈！哈哈！哈哈。天才就是。嗯 怎么了？很优秀的小哥哥小姐姐，首先你要理解发菜是什么，你才能知道天菜是什么。发菜是什么？发菜就是，比如说我今天去蹦迪，嗯，然后你是我，我是你叫过去的女孩子，然后你让我给你叫别的女孩子，这就叫发菜。哦，发菜就是天菜就是，你们直接肋骨鼻什么？不是天菜，就形容这个菜很高级，就是天菜。可能是他就是说说他长得就，就是很好的，就是长得很好，就是完全不用那个。 发放，他站在那儿就有人来找。对，那就是<吧>哦，看这么清楚，明白了。下一个，在一起之后生活上有哪些变化？那太多了，我们俩真的是为了对方，真的是改变改变太多了。多了就是我们俩就是两个人，就是跟我们俩去年比，就是两个人对四个人啊，两个人四个人，<laughs> 就是你变了啊，两个人真的，我们真的就是在一起之后，其实我们两个的性格完全就、嗯、我们俩的性格就属于那种，天天谁也不管谁，<对>就是谁也不管，就是天天在外面嗨那种。对我们没有在一起之前。 就是我的性格就属于，就是我也爱玩，但是呢，我爱玩的时候我很能玩，我不爱玩的时候我就在家躺着。然后呢，他的性格就是他每天都在在玩，<laughs> 他每一天都在玩，<laughs> 每一天都在玩，v 都在玩。在玩然后就把把把自己玩到就是第二天一睁眼，一天不知道自己在哪、啊，嗯，真的。<laughs> <laughs> 然后呃，我们两个人在一起之后，呃，就两个人都不玩了，然后天天在家，对，天天在家，就是真的是天天在家吵架，literally 就是在过日子，<laughs> 就是每天为了。 对方，然后让自己变得更好一点吧。然后，其实我们两个现在，我以前搞对象的时候，我从来不会让别人翻我的手机，他也不会。但我们两个第二次见面的时候，就把密码告诉了对方。然后现在，其实我以前会，就是刚在一起的时候会看看他的手机。我跟你们讲一件趣事哈，<为>刘德凯有一次翻我手机，就是趁我睡着了不知道。然后我看那个就是删除那个，不是就是 iPhone 有那个就是删了以后他有一个备份嘛，然后我就翻那个备份，我说这是什么意思呀？然后他跟我说。 啊，那天本来就是他想，就是他捉，就是捉我出轨嘛，然后捉到了，翻到的是去年的，<laughs> 截了个图准备骂我的，然后一看就是那个日期去年的，但是那是刚在一起的时候了，然后我现在其实也很少翻他手机了，然后他也很少翻我手机，就是我没必要翻，就我们两个现在就是觉得其实真的就是很没必要，然后就是没有安全感的原因也是因为就是他在我眼里真的很优秀，很棒，也、哎、是，然后就嗯，就是太优秀了，所以没有安全感。 然后，呃，还有什么变化？还有什么变化？就是我们两个以前其实不会为家里的东西考虑很多，然后也不会说，他其实是一个对未来有规划的人，但是我不是，我我双鱼座，我就是 whatever，i d o what I want。然后呢，现在就是我们两个、就是、他必须要考虑，对我们需要考虑，就是说，哎，以后要怎么办呀？然后呢，为了彼此，应该去做一些什么质的改变？嗯，然后，然后两个人要。 互相为彼此考虑，其实就是两个人在一起以后一起要承担的东西，然后要有责任感，然后要上进心，对，要有上进心，要积极啊，然后要开心。<极>远对，主要就是这些，而且不能胡思乱想。谁比较爱吃醋？你们两个都为？嗯、我们俩都很爱吃，都很爱吃，就是醋，但是他吃醋就是那种。嗯 就是直接就炸的那种，就是谁都看看都能看出来，就是刘子凯吃醋了。我说啊，我吃醋是属于那种谁都看不出来。嗯，我得憋个两三天，然后我跟他说，嗯、我告诉你啊，刘哥是吧？<laughs> 我是这种，对我都不知道怎么回事。就是我可能吃醋，我可能看到他刷谁了，我可能看眼睛；他可能看到我刷谁了，看眼睛。然后我可能就，然后他不说，然后等到两天以后，他说，他说喜欢那个谁吗？我说，那边来谁呀、啊？他在说啥呀？然后他说，就你那天两那前两天刷红头发那个。然后我说。 记不起来了，那是谁？他的醋，他的醋基本上就是要憋久，这对，憋几天，然后他才能说出来。嗯、这样，下一个，两个人公开后有压力吗？嗯、我其实没有什么压力，因为比相比于就是藏着掖着，其实更累，嗯、这样倒还好。嗯，两个人在一起什么时候最让我感到心跳加速？他牵我手的时候。现在也会吗？呀，<Yeah. S 2> 你呢？ 我呀，你看刘德凯就是想跳过这话，话题，他对我也压根儿都没有心跳加速，直接心跳停止。这 <laughs> 是要想啊，Oh my God，时时刻刻，Oh Oh my God，多会呀、啊，时时刻刻都在，多敷衍呀、啊，我我我都在一起都有心脏病了，我跟你。生活中谁更会照顾人？他，在 make love 方面谁比较主动？哦，oh, 谁比较主动啊？ 当然是我了，一个健身的人，你们就脑补吧，自己脑补一个有一个健身男友，你就知道了。看一下刘德凯的表情都快吐了。每次最恐怖的就是我洗完澡跟他说“宝宝”，然后他就身体就开始啊。如果有一方变心了，我们会怎么做？代入感太强了。变心，嗯，会很难过，然后我会想要立刻抽离出来。 但会很难过，嗯。还不能小强哭了。<laughs> 我会，如果他如果他变心了，然后找到别的人的话，我会把他删掉，然后我也会消失。对，我会直接就是在你妈的见，就以后大家就是江湖,江湖再见，江湖再见，江湖也别见，就是这辈子下辈子都别见了。对，嗯，觉得对方像什么动物？为什么？企鹅，因为他可爱。他走，他我给你们学一下他怎么走路的。 我的那是残疾人呢，真的！你每次走路都是这样。刘泽凯像什么动物？我真的，我真的不知道他像什么动物。他像……啊，太好看了！你不能拿动物跟他做比较。行了，下一个吧，多假。交往过程，我交往过程中对方做什么事儿会让我特别感动？就是刘德凯有一次让我最感动的一次，虽然那天吵架了，但是还是很感动。就是我喝酒，我从几点？那天他不舒服，他他跟我去重庆喝酒，然后。 大概十二点多就走了，然后我在那儿一直喝到早上快几点？九点，快九点。然后十二点钟到的家，嗯、没，没，那倒没有那么晚哈。十二点那么晚、嗯。不是我，我记得清清楚楚。<真>反正就是那天我喝完酒了，回家，然后他在家的阳台等了我一个晚上，坐在那里，真的，我就坐在那等着他，等了一个晚上，就是看着窗外。嗯，可感动。嗯，我回来了以后，回来以后直接跟我跟我来了一句。 酒呢？你怎么了？我也喝酒了，那天也不能全怪我，我多少有点那个酒劲儿。说吧，怎么什么时候最感动呀？啊、呃，我想想啊，只能说一件事，感动的事太多了。我就给你们举个例子吧，就能能够在刚在一起就做到这样的人，其实很少。我们两个刚刚在一起的时候，他第一次带我见所有的朋友，因为我有我我有社交恐惧，对我有社交恐惧症，我其实不是很爱跟女生人，<手>对不、嗯、不是很爱跟生人见面。然后他带我去，然后。 你知道我后面才知道，他把所有的朋友都通知了一遍，说你们千万不要让刘泽凯尴尬。就是然后当天晚上，他的所有的朋友们爱说话的、不爱说话都在找话题，都在跟我有一枪没枪的搭着。所以就我觉得他的朋友们其实真的很好相处，然后他也很细心，他他为了不让我尴尬，然后就嗯，我我那件事情还挺感动的。下一个不不不不，还有一个感动的事儿就是有一次我很生气，然后他因为你知道你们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人吗？他就是那种就是。 你给他发信，他在外面，你给他发信息的时候，然后他半个小时不会说哦，不好意思，宝宝，我半个小时没有看手机，我刚刚没有看手机。但是你跟他说的时候，他那个手机永远都在响着嘛，永远都在回嘟嘟嘟嘟嘟嘟嘟，然后嗡的，然后然后他永远都在抱着手机。然后呢，我就有一次特别，大伙就,就是渣男，<laughs> 我有一次真的就特别生气，然后我就直接把手机拿过来，我就说你跟谁在那聊呢？然后然后他又不说，然后我就我就我也我也懒得翻他微信了，你们知道吧？然后呢，我就直接划走，然后就翻别的，我就看什么相册呀、啊、之类的。然后我就一看，一打开备忘录。 直接就没话说了，直接就没架吵。先给大家看看吧，大家看他的他的这个备忘录里、啊，看不见你就跟大家说吧，全都是这种，就是凯凯不喜欢吃麻酱，喜欢百利甜，不喜欢吃土豆泥，快<哭>喜欢快<哭>喝奶茶，喜欢吃臭豆腐，爱吃煲仔饭、海苔，喜欢喝维 C、羊羔肉、牛肉干、奶酪条。然后呢，下面就是要对凯凯再温柔一些，First kiss。 是什么时候？就是我在车上开车第一次见他的时候，他没忍住，啊哦啊、我就，<laughs> 然后就，然后我车都不会开了，我开了对他车干嘛呀？我们两个要撞上了，你们知道吧？First night 是什么时候？嗯，第二次见面的第一天，<laughs> 我喝多了，然后你们知道那个酒精一上大脑就，嗯，嗯嗯 yeah. 第一次接吻能感受？第一次接吻，说吧什么时候？我忘了，你看我猜的也、就是。第一次接吻是我们那天晚上第二次见面去喝酒的时候。 就因为大家都喝多了，就 <laughs> 双方彼此的爱好，健身，他的爱好就是健身，对。f e s s 然后我的爱好没有爱好，没有爱好，我就是个垃圾。他就是爱我就可以了。父母知道自己的性取向。Obviously，在哪一瞬间决定在一起了我？就上头，上头。哪一瞬间？哦，瞬间啊！不对，不是那一瞬间。就是我跟你说，我躺在那里睡着了，放了那个谁的歌。 刘若英对我那时候满脑子在想，就是那那天那天他在旁边打游戏，我就看着他，然后旁边听着歌，然后就看他侧脸，我就感觉特别那种特别温暖的感觉，你能懂什么意思吗？然后，嗯，就他了。你 <laughs> 说 <laughs> 去机场那段，那一瞬间啊，那路上，嗯嗯，呃呃呃，uh, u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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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明是两个直男，看了你的抖音后，怎么就变弯了呢？那是你们自己的问题，嗯，你们这不是不是直男，直什么男呀、啊？ 不要装了，妹妹，别别骂我。吵架一般怎么办？先道歉还是相互认错？Which is funny 的，这是最后一个问题了。就是我们，呃，我头看看刘德凯怎么跟你们说。我来看戏了。就我们今天才决定了，我们两个以后吵架不给彼此冷静的时间了，因为我们之前吵完架以后，就吵架的过程中都会都会让对方冷静一到五个小时。 对，大大概这样。然后呢？但是呢，我这个人就很奇怪，奇怪的一点就是，我在冷静的时候，我会越想越多，越想越多，然后最后导致我跟他来句：“我要回家了，我觉得你不爱我了，我要走了。<laughs> ”然后他就他今天就很生气的跟我说了一句说：“说以后我们两个吵架，冷静的时间都不给你，你给我马上解决。嗯”嗯，h、yeah. 啊，我们今天我也不知道回答了多少个问题，反正好的不好的，你们都凑合听呗。第一次，对，我们第一次录，然后录的不好，你们不要怪我们。对，我们中间连断都没断过，直接一大串的你们说。对，当然还得我剪哦，还要你过什么？你只在乎你自己。我也我剪，我剪，我剪。我们就你们还想看吗？在评论底下，嗯，打出。你们想看什么的话，你就直接在评论底下打出来。然后我们下期再见。想不想看那个不心动挑战？我看好多人哎说了，下次我们可以考虑考虑录一下。可以啊，没没问题。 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吧！你们有什么呃想问的，或者说想想看的，然后就直接给我们评论。然后呢，记得给这个视频点赞加关注。拜拜拜拜。拜拜拜拜